大家好，今天晚上没有晚自习，我也没有去学校，今天感觉很不舒服，感冒了，今天就擤了一天的鼻涕，喉咙也痛，喉咙疼，然后声音也有点哑，然后还一直打喷嚏，今天也打了好多个喷嚏了，是感冒了。前几天是帮学生买药，这回是我得自己去买我自己的药了。因为这几天天气也比较凉爽，晚上天气比较凉，睡没有电，下面的床垫，然后睡席子而已，凉飕飕的感觉。我还开着电风扇，所以就把自己给吹感冒了。我本来想让他自己好的，多喝水就自己好的，但是看这样子自己好应该是不太可能了，越来越严重的感觉。所以今天下午昏昏沉沉睡了一下午，晚上我刚吃完饭，我得出门买药了，不然明天我还有点咳嗽。我每次一感冒我就咳嗽好久，我不能拖太久了，不然咳嗽太难治了。走了，去药店。又是这家药店，然后买感冒药。啊？我自己。喉咙疼，咳嗽，还有流鼻涕。我要那个，这个强力枇杷露吃的吗？水的。这是治咳嗽的，对吧？哦，对。哦，可以。你家没有什么消炎的吗？消炎的。没有，我就有布洛芬而已。只有布洛芬，那拿一盒那个中药消炎的吧，吃中药吧，要西药的。要快一点了，中药比较快吧？没有，西药比较快吧？对。那西药。不能喝那个藿香正气水之类的。我没有喝那个。我来给学生买药都是只花20多块钱，怎么我自己也是感冒药，我花了60多块。大人的感冒药要贵上2倍吗？2倍多哎。好了，现在回去吃药了。我先退款给你啊。这个比较便宜。对。还好我看的话回去的话和那个女孩直接睡觉。不会。就说我退款给你收到没有？收到了，我还重新付是吧？对。你们有什么补气血的东西？补气血的话就是那个阿胶补血，复方阿胶浆可以。是颗粒的吗？不是，你颗粒的话它是补铁类的，你如果贫血没严重的话，你平时补气血的话，是这种一支的或者这种补气的就可以了。黄芪。黄芪精的话它是比较是针对那个补气，然后这边这种的话它就是补血。补血。夏天吃的话，还要去血康的能跟主味比较好，别的有的他吃不了阿胶就上火。我觉得那味道好难闻，我怕我吃不下。味道呢我还好吧。别的我没吃过，我吃过那个复方阿胶浆，它因为它是无糖型的，我觉得还好。是冲水吗？不用。就是一瓶的那种。这个多少钱一盒？没有活动的情况下也很贵，有活动的话298的，吃的24天。还好。1个月。对，就是那个例假的时候不吃。热了一杯水，回到家了，喝热水，然后现在吃药了。3种药花了，刚开始那个店员把强力枇杷露弄成那个什么东西，五味什么东西，那个是安眠的。然后我快要走的时候，他把我叫住了，换了药。这个是比那个便宜几块钱，5块钱。哎呀，这鼻涕流得我鼻子痒痒的。生病真的太不好受了。他说这个药是不能跟那个什么，那个是藿香正气水不能跟那个一起喝的，不能跟那个一起吃。这个要吃2片。喝不下去，好苦啊！太苦了，刚才吞不下去。我小时候是最怕吃药的，一吃药我妈都把我逼的，我一边大哭一边躲，我妈是强逼着我把灌药给我。1次3粒，药太苦了。
刚才那2颗药把我苦到了，我直接灌下去。可以了，2口就好了，这是甜的，不要紧。好，吃完了，希望睡了一觉之后，明天感冒能好起来。咳嗽太难受了，一年感冒个一两次是正常的，啊，如果太久不生病也不行啊。希望大家保重身体啊！最近这个天气变化比较大，你说冷不冷，说热也不热，但是还是忍不住开电风扇、开空调，所以身体在这种冷热交加的条件下就很容易感冒发烧。最近很多学生也感冒发烧嘛，所以经常请假的。没想到我也顶不住了，啊，大家要注意身体啊！晚安，拜拜。